朋友们，大家好，我是你们的投资助教小林子，很高兴又在这里跟大家见面啦。那今天呢，我们美股零距离呢是在香港的维多利亚公园录制哈，大家可以看到今天的阳光非常的好，而且天气是万里无云的状态，所以呢，我们今天呢就先从接近当下股票天气行情的一个消息面开始讲起。那最近呢，大家都很关注的一个国际热点呢，就是美国总统川普活捉了委内瑞拉的总统，而且呢，这还没完，他不但要白嫖这个委内瑞拉的石油哈，而且他最近还放话呢，说要武统接管格陵兰岛。那我们就不禁去想，股票市场会产生什么样的影响呢？果不其然哈，这大家都看到了，其实目前的这个国防军工板块哈应声的上涨。比如说洛克希德马丁在上2个星期呢迎来了明显的涨幅，而整个美国的军工板块呢在过去的12个月也是悄悄的发力，那么就令到这个 iShares 航空航天哈和这个国防的 ETF 呢都随之在价值上刷了新高。那过去1年哈累计涨幅超过了55%，而且呢不仅是美股的军工板块看涨，咱们大 A 股的军工装备哈也不甘示弱，这个商业航天哈近期也迎来了一个大的爆发，而且包括这个日本的三菱重工、韩国的韩华航空航天哈，欧洲的军工板块都是集体的走高。好了，那么特朗普呢此时呢就在社交媒体喊话，说啊，为了配合他这个雄心勃勃的计划呢，2027财年度呢，美国的军费预算要从1万亿美元拉高到1.5万亿美元。要知道，在美国负债累累的前提下，今年的军费开支已经达到了9000多亿美元，是历史的新高了。没想到明年的预算还要再看涨5成。那川普就说了，我是要打造一支军队的梦之队的，我要确保美国在动荡不安、危机四伏国际形势下呢，还要获得绝对的安全。那么研究机构的分析师呢就指出上一次的美国国防预算的1年暴涨50%的这么一个景象还要追溯到1951年，也就是半个世纪以前的朝鲜战争时期。川普如此雄心勃勃的大计，他的这笔军工的费用的钱从哪儿来呢？他就说了，这个关税它既能够偿还美债，还能够补贴军工，甚至呢还有余钱能给老百姓们发一发红利。但是呢，这只是他的一面之词，因为呢，美国国会预算的办公室可是算了一笔精确的账。去年他大征关税，可是加起来整个关税收入呢，也只是2880亿美元，和他本人自己毛估的这个6000亿美元还是相距甚远的。所以说呢，这个军工板块可以说是炒作的热度还是比较高的。但是呢，其实整个的这个资产涨跌现在已经不看经济的基本面了，最直接的推手呢还是财政和货币政策。那么希望大家呢在投资的时候呢可以保持一个基本的理性。好了，那我们跟大家盘点了一下近期的热点，接下来呢我们进入到今天知识点环节的一个讲解。上节课呢我们讲了2个核心的概念，分别是快线慢线还有金叉死叉。我们说金叉呢是快线向上穿过慢线，死叉呢是快线向下穿过慢线。然而呢，金叉一定就是买入信号吗？死叉又一定是卖出信号吗？我们上节课就跟大家分享了一个答案，就是不一定，关键呢是要看这个交叉点是在零轴之上还是零轴之下。于是呢，我们就引出今天这节课第一个概念，也是整个 MACD 板块我们跟大家分享的第3个概念，叫做零轴。一句话，核心定义零轴。零轴呢，就是技术指标图上为0的水平轴线，那么它代表的呢是买卖力量双方的平衡点，也就是牛熊市的分界线。我们看这个水上就是零轴以上是买方占优，也就是买方多于卖方，那么就处在一个牛市的氛围。而水下呢，就是零轴以下是孤方主导，是处在一个熊市的氛围。那我们打一个比方比如说我们可以把零轴呢理解为技术指标世界的战场中线，站上零轴呢就是多头部队攻入了空头领地，占据优势，而跌落零轴呢，就意味着
哇，空头部队占据优势。那么在零轴附近徘徊呢，就代表着多空双方势均力敌。那么零轴上方呢，就表示价格动能为正，处于上涨惯性当中；而零轴下方呢，表示价格动能为负，处于下跌惯性当中。我们现在来结合看一下上节课讲的金叉死叉概念跟这个零轴有什么样的关系。如果说发生在零轴上方的黄金交叉呢，代表着它看涨的意味呢是强于发生在零轴下方的黄金交叉。也就是说，当我们遇到一个黄金交叉点呢发生在零轴的下方，看似是上涨信号，但可能是弱性的假性的积极信号，不要着急入场，要谨慎观望。而发生在零轴下方的死亡交叉呢，其看跌的意义也通常强于发生在零轴上方的死叉，这就是零轴变强弱。所以呢，很多高手他通常只考虑在零轴上方进行多头买入操作只有这个零轴上方出现了金叉，我才开始入场。而零头下方呢，通常是进行一个空头操作，比如说反弹卖空。那么这样呢，就可以过滤到许多在弱势行情当中的假反弹信号。因此我们在看任何的技术指标图时，都希望大家养成一个习惯，就是我们第一眼先找零轴，判断指标所处的相对位置，这样一个习惯呢，是进行有效技术分析的第一步。好，那第4个核心概念呢是柱状体，它是快线减去慢线的放大版，测量的呢是快慢线之间的距离。当这个距离在拉大，我们可以看到柱状体在变长，代表着当前上涨或者是下跌的动能非常的强劲。而当距离在缩小呢，代表这个柱状体在缩短，上涨或者下跌的动能在衰减。那么通常快线在慢线上方，也就是短期行情相对于长期趋势看强的时候，我们可以看到柱状图是绿色的，在零轴上方显示。而当快线在慢线的下方，也就是短期行情相对于长期趋势显弱的时候，那么柱状图呢就呈现红色，在水平线零轴下方显示。大家一起回顾一下，那么红快线呢看情绪，慢蓝线呢定趋势，这是我们上节课跟大家讲的2个 MACD 的核心的概念。那么这节课呢，这个柱状图呢就代表着看动能，而零轴呢是变强弱。4个概念关系理顺呢，我们后面的实战呢就是水到渠成。好，那我们现在来试一下腾讯的这个图表怎么样？是不是感觉交叉点特别多，就眼花缭乱的？跟大家分享一个这一眼就可以找到交叉点的技巧。我们不用死的盯着线，我们只要看这 MACD 的柱状图就行。当我们看到柱体由红变绿，由负转正的那一刻，就是金叉发生了。反过来呢，当柱体由绿变红，由正转负的那一刻，就是死叉降临了。那我们再提醒大家要注意同样是金叉，那发生在水上还是水下，意义是完全不同的。发生在水上的金叉呢，那么就好比是在牛市当中，短期情绪再次升温，突破了一个趋势的确认，这个就是锦上添花的信号，非常的可靠，建议大家买入场。而水下的金叉呢，大家可以想象一下，好比是在熊市当中短期情绪有一次反弹，那么我们能当真吗？这往往呢是下跌中继，是继续下跌之前的一个短暂回升的陷阱，所以大家一定要警惕。我们可以再看一下腾讯的这张图表这幅图当中的金叉，我们发现它全部出现在水面之下。如果你只记住了金叉我就买，很可能就在这个时候抄底了，但是结果呢，这可能只是一个小的反弹，而股价呢很快会继续下跌。真正值得参与的机会呢，是当 MACD 回到水上后出现的金叉，这往往呢是对应着一波像样的上涨行情。好了，那么除了用位置过滤信号呢，我们还能不能更超前一点，捕捉趋势的拐点呢？当然能啊！下节课呢，我们将跟大家分享 MACD 的进阶用法，也就是背离。我会带大家这样一步步的拆解所有的核心指标，务必订阅我们的频道，并且开启小铃铛，这样就不会错过任何一次的更新啦。学习的过程当中呢，谁还没有踩过几个坑呢？也许呢，你曾经因为水下金叉被套，或许呢，你也曾依靠某一个小技巧成功的避过了险。赶紧来评论区跟我分享一下你的故事吧，无论是踩坑经历还是你的独家小秘诀，都欢迎大家分享出来，我们呢一起交流，一同成长。